那我们车队呢，前方这边呢，要来经过一个原住民的部落。好，那在我们信义乡这边啊，原住民啊占的这个比例占的算是相当的高哦，大概有70%啊、哦，有70%的人口啊都是属于这个原住民。好，那在我们信义乡这边呢，大部分的原住民都是属于布农族的。来，小飞机一只。好，我们现在前方要通过的这一个部落啊，就是我们布农族他们的部落。好，那这个部落名称啊，是叫做新乡部落，哦，叫做新乡部落。好，那其实呢，我们的布农族早期啊，都是居住在我们玉山山脉的附近，而且呢，他们都居住在比较高海拔的地方，哦，他们都居住在海拔2000上的这个位置。来，左侧黑屏第三枪散步中哦。我们这个原本啊，他们居住在海拔2000以上的这个高山，那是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啊，我们日本人把他们赶下来这个山脚下，哦，说这样子呢比较方便管理啊，哦，所以呢就把他们迁移到这个位置，哦，迁移到现在新乡的这个位置，哦，所以这个名称的由来啊，就是我们原住民啊，布农族他们新的故乡，哦，新的故乡哦。它叫做新乡部落哦，新乡部落。好，那因为我们各位嘉宾呢，晚上呢是要入住到这个东浦温泉，那所以待会呢，我们换搭游览车。